掌轻描前上窗，树影摇晃，心动的一样，诉一场彼此的过往与心忙。欠的诊金又多了一笔，记在账上吧。你都不问这是什么就喝了。雪谷主若想害我，我早就见阎王了。多谢。双红，谷主，太师血过多，你们去熬一碗八珍汤来。是。阎王殿。幸亏，幸亏血谷主宰，不然我全身上下多处早就已经废了。闭嘴，别乱动。麻沸散的药劲儿刚过，你可能会有点疼，忍一下。别乱动。别乱动，羊也忍着。夜未央，轻纱帐，轻描浅上窗，树影摇晃，心动的什么看？有事？没什么，就想问一下血谷主，我这个伤什么时候能好？你此次受伤的是肩骨，这窟窿至少得在骨里休养三个多月。三个月？可有尽快痊愈的方法？我这也……
你干什么？不如让双红姑娘给我治疗吧，血谷主亲自出马，不也需要回天那颗枕巾吗？你的全身我早就看过了，怎么现在倒还害臊起来了？你放心，在我的眼里，你跟那同人没什么区别。哇！怎么，同人也怕疼啊？你下手实在太狠。有人对你下手太狠，有人故意陷害你，你可得好好反思一下，为何树敌如此之多？或许此事，并非是冲着我来的。这是何意？按常理来讲，秦天辰投靠袁一公，袁一公断不会对他下狠手，但保不齐他们会反其道而行，故意撇清关系。毕竟，秦天辰一死，白云宫的七星剑阵就破了。可那人为何会扮成你的模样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毕竟，我要娶青鸾花一事，除了药师谷的人，根本无人知晓。刚刚死里逃生，还有精神在这胡言乱语？躺下。